小宝，这几天爸爸都比较忙，没有给你录故事。今天给你录一个故事，录几个故事听听啊。第一个故事叫做鸭蛋坐火车。风爷爷给鸡妈妈送来一封信，这是鸭妈妈写来的，说鸭妈妈不会孵蛋，请鸡妈妈帮忙。鸡妈妈读完信，立马请来了乌龟司机，请乌龟司机把鸭蛋给带过来。乌龟去接鸭妈妈和10只鸭蛋，可是开到半路，鸭妈妈突然叫乌龟停车，让它开回去，说要给鸭蛋一些棉被，免得鸭蛋被磕破。乌龟只好把车开回去。乌龟第二次出发，开车开到半路，天气阴沉沉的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鸭妈妈突然又叫了起来，让乌龟把车开回去，再给鸭蛋们盖上一层薄膜。这样，乌龟和鸭妈妈再次出发。火车开动了，开着开着，火车不动了，原来是火车的电池没有了。乌龟得回去换新的电池。鸭妈妈说：“乌龟司机，你可要快点呀！要是耽搁久了，鸡妈妈把小鸡孵出来了之后就要去带小鸡，没有时间再帮我孵蛋了。”乌龟司机走了，太阳出来了，晒得鸭妈妈身上暖烘烘的，她打了个哈欠，睡了起来。1天2天，等了10天，乌龟才背着新电池回来。火车终于开到了鸡妈妈家，鸡妈妈领着一群小鸡来迎接鸭妈妈。鸭妈妈看着小鸡们，鼻子一酸，大哭了起来。鸡妈妈赶紧安慰说：“别哭别哭，我一定想办法帮你把鸭蛋给孵出来。”鸡妈妈走到车厢旁，突然听到嘻嘻嘻的声音，她赶紧贴着鸭蛋再仔细听，然后对鸭妈妈说：“哎呀，别哭了，你的鸭宝宝们快要出世了。”说着掀开蛋上的薄膜，只见鸭蛋上的在被子上动了动，然后裂开了一个小缝，又从缝里钻出2只小脚，一晃，一只毛茸茸的小家伙便从蛋壳里滚了出来，跌跌撞撞的，最后终于稳稳地站在了被子上。鸭妈妈摸着脑袋自言自语地说：“鸡妈妈摸着脑袋自言自语地说：‘孵蛋需要温度，这棉被怎么暖烘烘的呢？’”乌龟司机检查完所有的车厢说：“黑布能吸收太阳的热，棉被能保持温度，薄膜能挡住冷风。就这样，我的车厢就孵出小鸭来了。”鸭妈妈领着刚出来的小鸭们，高高兴兴地说：“嘎嘎嘎，我也懂得怎么孵蛋了。”这个呢，就是告诉我们，你看黑的颜色能够吸收太阳的热，然后盖上了被子就能够保持温度，所以晚上睡觉的时候盖被子人就会比较暖和。